大家知道这头猪很馋我的西瓜，搞得我每次吃西瓜都跟做贼一样。我知道防肯定是防不住的，所以今天决定先发制人。我给你一个大的了啊，你不要来抢我的了。啊！终于可以独自享用。就是吗？我都给你放了那么大一个呱呱了，你怎么还想吃我的？不可以。